现在我们已经了解到，华为将在9月19日德国慕尼黑发布全新的华为 Mate 30系列。这一系列产品到目前已经被爆料得很彻底，具体更多细节也被人所皆知。其中以我们最关注的 Mate 30 Pro 来说，最新的爆料显示 Mate 30 Pro 在机身正面设计同去年发布的 Mate 20 Pro 很相似，但也有一些改动。它采用刘海屏并且为曲面屏幕，但这次 Mate 30 Pro 在刘海区域有一些变化，一是没有听筒，二是刘海区域内布置有更多的传感器。现在可以肯定的说，华为 Mate 30 Pro 将能提供更强能力的 3D 面部识别解锁技术，而且它的 3D 结构光解锁的扫描区域和距离也增强了不少。在机身正面，我们看不到听筒的存在，因为 Mate 30 Pro 使用了最新的屏幕发声技术，其原理是利用电磁声学幅技术将音频从屏幕振动中传递到用户耳朵中。华为正是利用这个去掉了听筒的。另外，现在还有传闻称 Mate 30 Pro 的实体音量调节按钮也被取消了，取而代之的是更厉害的虚拟触控。同时 3.5 毫米耳机孔也会被华为放弃。机身背部则正如我们早前所说那样，提供后置试射，有一个圆形镜头模组将它们封闭起来，而且主镜头和超广镜头它们的传感器还得到了有史以来巨大的提升。通俗简单的理解就是底大，成像质量更高。虽然现在我们还没能看到华为 Mate 30系列的最终官方渲染设计，但它离发布时间已经不远了。2019年将是 5G 手机真正进入市场的元年，我们更期望看到的是处理器集成 5G 调制解调器，并不像之前支持 5G 网络的手机机身尺寸要做那么大，因为它们要预留位置，独立放置调制解调器。现在三星已经发布了 Exynos 980处理器，这是一种专为 5G 手机设计的芯片，不需要位置解调器，因为它带有内置的 5G 解调器。而在华为 Mate 30系列中期盼的最新麒麟990处理器，现在华为已经在德国柏林 AFI 大会发布了它。麒麟990处理器有2款，包括麒麟990常规版和 5G 版。其中麒麟990 5G 处理器，这是一款内置 5G 调制解调器的芯片，它的尺寸很小，几乎只有指甲盖大小，但它却能发挥卓越的性能。它采用有7纳米加 EUV 工艺制成，在性能、功耗、AI 人工智能、多色配色算法中提升巨大。麒麟990 5G 芯片仍然以内置8路5000实现 5G 上网。支持 5G 网络的麒麟990处理器在 6GB 赫兹频段上网，其最高速率可达到每秒 2.3GB， 上载速率也能有每秒最快 1.25GB，并且按照华为的说法，其采用 5G 也能继续实现手机双卡双待、双 5G 使用，也包括支持 VoLTE 高清通话语音。现在看来，华为 Mate 30系列中采用有麒麟990 5G 芯片，其不仅可以机身做得更小，而且性能也再次飙升至高。虽然今年华为发布的 Mate 30系列有一定的看点，但现在我们必须要探讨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华为自身运行的操作系统。虽然华为表示鸿蒙系统并不是为智能手机而设计，又可以随时启用，但鉴于谷歌对华为的制裁，安卓系统或许无法在最新的华为产品上被使用。华为已经发布了自己的操作系统 HarmonyOS， 但消息人士表示，现在将其操作系统置于 Mate 30上还为时过早。这样的做法并不理智，因为它会破坏华为与谷歌的关系，甚至是用户对华为的信任。因为多数人认定安卓系统已经很完美无瑕。现在还有分析人士认为，如果华为最终不能得到谷歌服务许可，那么华为还有另一种选择，也就是使用安卓的开源版本。当然，华为 Mate 30系列自然就不会预装谷歌应用程序，不过华为可以为用户提供如何下载程序的方案。对于中国用户而言，是否拥有谷歌服务其不重要，因为我们并不依赖这些程序。反而给华为造成难处的是，它该如何解决对海外市场用户极度依赖谷歌服务套件的方案。